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当你进入到这个工作流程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开始不跟大家说过了，你每天要做工作就是这些工作了。但是当你刚刚进入到公司的时候的话，那时候怎么操作呢？一旦进入到公司的时候呢，你肯定是不是要去熟悉一下这个流程啊？但是你在熟悉流程的时候呢，你要注意，公司一般会给你分配好几个账号的。一过去的话，他就给你配账号，配什么账号呢？首先有邮箱的账号是要给你的，公司里面内部通讯的。然后呢，还有什么账号呢 ？Git 账号，这个 Git 账号要给大家维护的。你在公司里面使用那个代码管理的话，可不是 GitHub 吧？Git 本身是一个独立的工具，它本来就是一个工具，只不过是说现在对于开源的软件来说，有专门的一个机构去维护了一个服务器，那这个服务器就是我们所说的 GitHub。 那你说了，在 GitHub 当中，这个代码里面是不是相当于是外国外的服务器啊？然后你在进行构建的时候，我们说过应该是它有两种类型吧，一种是公开型的，一种是私有类型的吧。公开型的话是免费的，私有类型是比较掏钱呀。但是呢，在这种账号来说的话，你哪怕掏钱，你访问速度是不是也比较慢呀？原因就在于这服务器是在国外的，因为不可形容的原因，访问速度是很慢的，能明白这个意思吧？然后呢，这是关键点。所以就是说，在公司当中呢，一般不会用 GitHub 来去托管对应的这段的代码，而是用谁呢？公司一般会自己搭服务器，一般它会使用的叫做 GitLab。GitLab 这个东西呢，使用起来的话，它也提供了这样一个网页的一个页面管理，然后整个使用流程跟你 GitHub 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就相当于有些人呢，就是搭这个 GitLab 呢，也是一个开源的软件，就去找了一台机器，然后呢把 GitLab 安装进去之后呢，它也去提供这样的网页页面，让你使用起来呢，跟你使用 GitHub 是一样的，但是呢，这时候呢，服务器就是公司自己有了吧。所以一般公司呢就会提供这样的 GitLab 这样的服务器，那它就会给你提供一个账号，然后呢让你去进行使用。然后你这个账号来说的话，一般还会有权限的问题呢，它会给你账号。这个账号的话，并不是公司里面的所有代码你都能够访问、都能够拉、都能够去推的，而是说给你的账号呢，它会给你去设置权限，您是属于哪个组、哪个产品的，你这个账号只能去拉你那个产品的代码，其他别的代码可能都拉不下来。除非说这公司这里面的话那么开放，允许你看所有的代码，所以那时候呢，你才能用你的 Git 账号能够去拉所有的代码，这是关键。所以你要注意，它会给你配一个账号，配置一个账号之后的话，那接下来你再进行操作的时候呢，就按照之前所说的这样的方式，你就可以直接进行操作了。你把你的这个 Git 通过这个 Git 账号呢，把你的代码拉下来，要用的代码拉下来，这是关键点。然后呢，那这个 Git 账号当中的话，有些时候呢，有些公司当中，你在进行操作的时候呢，不是每次进行推拉操作都得进行密码验证的，而是说可以进行过设置吧。经过什么设置呢 ？RSA 设置，这样有印象吗？再去讲这个 GitHub 的时候，还不是说让你在本地生成一个 RSA 的一个密钥，然后再对应公钥，让你再上来把那个公钥配到这里面来，是吧？所以在公司里面那个 GitLab 也是一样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工具你要会去用。如果忘的话，你回来去翻一下，在你本机当中如何生成 RSA 的这样的一个公钥，然后呢把它配置到你的账号当中来。接下来你再去操作的时候呢，每次就不用输入密码验证了，而是说直接能够进行推拉操作了。这是关于 Git。然后呢，再往下走的话，它还会一般来说会给你一个什么账号呢？一般来说还会给你一个 VPN 的账号。VPN 的这个账号呢，是不是代表是虚拟连接的呀？虚拟局网连接。VPN 就代表是虚拟局域网络，或者说虚拟私有网络。这不是翻墙用的，私有网络，不是一提到分 VPN 就是翻墙啊。这个不是这样的意思，而是说根据你的公司的服务器是有关系的。有些公司呢，如果公司规模比较小，然后呢他再去考虑成本问题的话，他可能没有自己的机房，也就是说没有自己的服务器，而是选用谁呢？有些公司可能会选用这样的咱们知道的阿里云吧，可以选用这个阿里云，然后呢可能会选择腾讯云，然后呢也有些公司选用谁呢？选择个 AWS。 这个 AWS 是谁呢？是亚马逊，这是国外的服务商。如果你的公司是做对外服务的话，那一般服务器呢都会去选择 AWS 这个亚马逊服务器，专门对外国外进行提供的，这是关键点。那去使用这样的阿里云啊，或者腾讯云，或者亚马逊云的话，
还好说，他会给你账号，然后你自己进行操作就可以了。但是如果公司里面有自己的机房，那个机房的话一般不会跟办公室放到一起的，机房是会有独立的地方进行维护。所以就是说，既然跟你的办公室不在一起，那也就意味着说不跟你在一个局域网当中吧。那这时候怎么办呀？你要想操作它的话，是不是还得进行 SSH 远程连接呀，对吧？ SSH 进行远程连接的话，好了，它一般不会把服务器的公网地址给你。如果把公网地址给你的话，那就相当于就面临着暴露风险，也就是说面临着会被攻击的风险。而且一般来说，那个机房当中会做一个墙，会做一个壁垒，就是说网络墙，然后呢会作为一个关卡，把所有的机器呢都隐藏到后面去，所以呢一般是没有对应的公网 IP 地址的。那这时候你在你的办公室还想连接的话怎么办呢？就得是通过 VPN。 通过 VPN 的话，就相当于在机房那边会装一个服务器端，在咱们这边装一个客户端，然后呢它会给你客户端的软件，还会给你对应的客户端的这样的配置信息以及账号跟密码。接下来的话，你每天做的工作呢，就是先把这客户端打开，打开之后的话，这个 VPN 的客户端呢就跟那个机房连起来了。连起来之后的话，然后呢你在操作的时候呢，你那机房的那个服务器的 IP 地址就相当于跟你在同一间房子里面是一样的，你跟它之间就已经组成了一个虚拟的局域网了，你就相当于直接连的是虚拟局域网里面的 IP 地址了。能明白这个意思吧？所以相当于你就是通过 VPN 的这个软件，然后达到了你在办公室当中操作远程机房的时候，也跟操作局域网里面的机器是一模一样的。你别在程序当中不用去管，你只是每天当中呢把你的账号打开，把这个软件开起来，开起来之后的话你就正常的操作就可以了。你输的这个 IP 地址或者网址通通的也都是局域网的，都是那边的服务器的 IP 地址，就是关于这样的。这是我们说的你要知道有 VPN 的这样的概念，有些公司呢会给你去提供这东西。你要去想了，如果公司给你提供这个 VPN 的话，那你就好了。有些时候呢你不去公司，在家都能够连接远程服务器的，因为它是跟你的这个电脑走的。你跟着你电脑走的话，你电脑当中无论在哪个地方，只要把 VPN 的客户端的软件打开好了，你就跟着机房是处于在一个局域网当中之内的。能明白这个意思吧？所以它会给你对应的账号，还会配置文件，然后呢你跟它去要对应的这样的，如果它没给你的配置文件，你跟它去要那个配置文件，然后呢去进行一下配置操作就可以了。它一般会给你对应的那个它所选用的那个 VPN 的那个软件。好，这是关于这样的几点的最基本的 email、 GitHub， 然后呢 VPN， 这是专门用来我们进行开发的。那除此之外的话，那公司里面可能还会有其他的账号了，你比如说维护文档的那个东西，比如说测试平台专门用来去查看一下我写的代码又造出了哪些 bug， 然后我得去改，有相对一个测试的那个 bug 平台的账号也给你，你在这里面直接进行一下查看就可以了。所以这是关于进入到公司前期的时候，你要知道要有这些的账号要给你，根据账号代表是什么意思，干什么去用的，要明白这个地方。然后呢再来往下做的话，就是一般公司在去进入到公司的时候呢，一般来说公司都会给你自己配电脑的，很少情况下有公司要求你自己带电脑。如果公司要求你自己带电脑的话，你都可以走了。那公司得有多穷啊，跟你要电脑。一般都是公司给你去配电脑，公司给你配电脑的时候呢，他就不会有强制性要求了，不会说你必须要按照这个乌班图的环境啊，还是说 Windows 环境，由你的便，你习惯用哪个环境就用哪个环境，给你电脑之后你自己去装环境，这点要注意。公司给你电脑之后的话，是需要你自己去搭环境的，要把你所要用到的环境呢都自己搭起来，这是关于这样一点。然后这是关于这样一点，然后呢还有就是公司如果好一点的话，可能会给你去配置 Mac， 给你配置上那个比如说是 Mac 本啊，或者是 Mac 的 mini 那样小的机器，然后呢那时候的话你要做的工作呢，你就尽量去使用原有的 Mac 系统就可以了。 Mac 系统的话跟你去使用乌班图的系统是一模一样的，里面也提供终端的操作，就相当于看一下我每天给大家讲的什么都是拿终端去做的，在跟乌班图的命令是基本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如果是给你提供 Mac 的话还好说的，如果提供的别的话就根据你的使用习惯了，你是说我想直接就装成乌班图机器呢，还是说装 Windows， 然后呢在 Windows 开发，还是说我想在 Windows 装虚拟机在乌班图里开发，都随你的便，这是关于这点。然后呢我们一般在这里面去装的时候呢，装什么软件呢？你的 Python 环境是不是得装出来呀，对吧？ Python 里面的环境要装起来，然后你用的哪个框架也要去装起来，
然后呢，尽量的还是要去使用虚拟环境，这是关键的。你的 PyCharm 你是不是肯定要去装一下？然后呢，对应于数据库这个来说的话，就不一定非得自己装了，因为有些情况下，你的公司的那个地方的话，你的数据是不是并没有在你的电脑当中啊？所以一般来说，它会给你去提供一个测试的服务器，也就是说你在你的电脑当中去运行写代码没有问题。然后你跑起来之后的话，只不过说你跑起来的那段程序里面的配置信息，就是我们所能看到的配置信息里面的数据库，不写你本机就可以了，你写你的测试服务器里面的数据库的 IP 地址跟端口号以及它给你账号就可以了，能明白这个意思吧？所以你去确认一下有没有测试服务器，有测试服务器的话你自己就不用去装买 circle 了，然后你也没有测试数据，你的测试数据的话如果让你自己造的话是不是太多了，所以一般都会有测试环境的，你去连测试环境的数据库就可以了。所以一提到这一点的话，一般来说的话还有一个账号，就数据库的账号，数据库的账号，他给你的数据库的账号可就不是 root 账号了，然后给你的账号的话还会有权限，你能读哪些数据库，能够操作哪些表，都是他给你限制好的了。一般来说有可能会给你提供那东西，如果给你提供的话，你也要谨慎小心的去使用，以小心小心再小心，这是真的。在公司里面碰到了好多年的大牛的话，每次直接在操作线上数据库的时候呢，手都哆嗦，就生怕找别人一起帮着我看这个底具有没有出现问题，如果没有出现问题的情况下，我再去敲回车让他执行，否则的情况下那真的是灾难性的。所以如果给了你线上的那话，你一定要去慎用，一般来说所有测试的话都在你的测试数据库当中进行测试，这是一定要做的，在你的开发环境里面做测试。这是关于这样一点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你再配置完了你的环境之后呢，一般来说它就会让你直接拉代码了。有些公司如果不太紧的话，一般会给你一周到半个月的时间，然后呢让你去熟悉公司里面所用到的这样的一个文档资料，让你去看一下，然后对应的代码让你去熟悉一下，公司的业务逻辑让你去实现。一般来说是关于大概是一周到半个月的时间，如果你碰到好的话可能给你一个月的时间，那可能是公司太清闲了。那有些公司可能你进入到的第三天，哪怕是第二天就直接给你交代任务了，这是也是有可能的，这也是有可能的。所以这是关于我们说的你进入到公司之后的一个基本流程，要熟悉有这些的账号，然后呢接下来你自己装完环境，装完环境之后呢，按照它所对应的那个资料都捋清楚，捋清楚之后的话就开始有人给你布置任务了。给你布置任务的时候呢，就按照我之前所说的这样的一个方式了，你得自己先把所有的需求都捋清楚了，一定要捋清楚之后然后呢再进开发。你要知道有些人如果着急的话，可能给你口头说了你今天要做什么工作，口头跟你说完这个工作的话你要去写代码，如果你在整个这个代码这个业务没有捋清楚情况下，千万不要自己想当然，我觉得可能应该是这么去做吧，然后你自己写了，千万不要去做。你在去写代码之前，一定要把他给你布置那个任务那个需求你从头到尾，哪怕不写代码我就觉得应该是先经过哪步再经过哪步，是什么个条件进行触发的，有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技术点，这个数据从哪来，一定要想清楚之后跟交代你那个人确定清楚之后你再去写代码，否则你的代码如果按你自己想当然去做的话，你就做白费工了，最终人家不认可。所以这点我们要跟大家说明的问题，一定要把你的业务需求全捋清楚之后再来去写代码，能明白这意思吧？再去写完代码之后的话，再按照就说如果捋清楚之后，那就是说我们所说的你就可以去编写代码了，再走后面的流程就可以了。